欧洲最大聚集展 Series Mania 最近在法国里尔展开，文策院设立的台湾馆人潮络绎不绝，产业人士和外媒都前来探寻。文策院董事长蔡家俊透露，法国电视台和制作公司以及日本 NHK 都前来洽谈合作可能性。我觉得台湾在过去在整个市场上面的创作，尤其是华人地区，它应该就是首屈一指这个创作自由能量最丰沛也最没有限制的地方。那如今就变成说，除了业者自己在于说故事方面的精进之外，在政府部分，在去年其实也透过文化部的修法嘛，所以我们开始做了投资抵减，来吸引大量的企业、大型企业进场投资。在台湾交流酒会上，蔡家俊与 Series Mania 总监赫兹伯格签订合作备忘录，搭建产业界人才的国际网络，并宣布将与法国国家电影和动画中心合制两部剧集的计划。此外，文策院也举办台湾提案专场，五部入选的企划案透过提案和国际影视产业专业人士交流，寻求国际合作机会，包括讨论女性力量和普世议题的打扫阿姨，以及首部以台籍战俘监视员为主角拍摄的二战影集《平海勇》。原本是蛮担心说，以台湾过去这么复杂的就是历史背景，到底外国的观众或是法国的观众有没有办法理解，但看起来是，对啊，他们能够被这个故事打动。也希望听海勇这个属于台湾的故事可以让更多的人看到，然后也让大家知道更喜欢这个故事。我们是希望说可以找到其他国际的，可能是发行商，或者是其他国际的放映平台，不管是电视台或者是网络平台、串流平台，对，可以真正让我们的故事，台湾的一个案子比较早就有一个国际的一个可能性。去年十一月 ，CNC 董事长布东纳带领 Series Mania 展方在内的产业团来台参加文策院创意内容大会，双方签订合作意向书，建立国家层级的合作关系。Et c'est très important pour nous cet accord parce que Taïwan se distingue aujourd'hui dans sa zone comme un territoire de liberté de création, de liberté d'expression et un territoire de coproduction, c'est-à-dire comme un carrefour.De ce que la création peut produire de mieux et de plus intéressant aujourd'hui au niveau international.文策院表示，出版品转影视 IP 是近年重要趋势，当前影视业有资金但缺故事的本，出版界虽有本却缺钱，两者结合就有机会打造影视业的本钱。中央社记者曾庭轩里尔报道。